在我们的工作和生活当中，每天有多达数百种情境需要去面对，而你的沟通表达方式只有一种吗？你知道如何运用你的声音，在不同的情境当中，能够做更有效率的表达吗？千万不要误会，我不是要你在现实生活当中玩一些变声技巧，那只会让别人觉得你这个人很怪。我是想让你知道，你的声音还有你的声线是可以透过有意识的学习外挂不同原型的力量。首先我们来看看几个情境。第一个情境，同仁们正在开会，已经迟到了10分钟，结果这个时候有一个同仁匆匆忙忙地把门打开冲了进来，你就跟他说了一句，你迟到了，怎么了吗？你会怎么说呢？哎，你迟到了，怎么了吗？其实当你听到这个声音，你会发现它有充分的气音，还有一点速度是比较缓慢的。所以当你用这种说话方式的时候呢，它比较偏向九大原型里面的情人的说话方式。那么情人讲话，人家当然就是想要跟你谈恋爱。身为一个主管，跟部属说了一句你迟到了，怎么了吗？这比较像是花前月下，部属会想要跟你谈恋爱，而不是听你的命令。所以下一次他有很大的机会还是会迟到。哎，你迟到了，现在怎样？现在几点了？这个声音里面它的最大的特色就是爆破音。爆破音就是那个爆粗口的爆，它会有一种突然间往外射出去的感觉，所以这个比较像是枭雄的说话方式。枭雄的说话，它目标非常明确，好像拿一个石头往你身上死命的砸过去。所以当你用这种说话方式的时候呢，如果你的部属他的心里面建设不是那么强大，他很容易就玻璃心碎了一地。所以如果你能够把你的声音稍微调和一下，这里面不要用情人，也不要用枭雄，反而是一个用智者的角色，就事论事。你迟到了，要不要说说是怎么回事？这么说对方会开始去思考，也会开始去反省。所以下一次呢，他不但不会迟到，而且呢，每一次到了时间快到的时候，他都会做一些准备工作，你们的关系也会相处得更融洽。接下来第二种情境，一个主管交办事情给部属，身为部属的你，你会用哪一种声音来承接这个任务呢？这案子谁能负责？这件事我来好了，我试看看。哎，这件事交给我啦，真的，交给我就对了。这件事交给我，我来搞定。我们可以听到这三个声音各有各的特色。第一种声音，它是比较内敛、比较慢、比较属于关怀的照顾者型的声音。那我们听到这个声音呢，心里会感觉，做事可能还蛮细心的。但是如果说牵扯到时效的话，我可能就不会交给第一个。而第二个呢，是属于丑角型。丑角型的声音会有上下左右前后摇来摇去，所以他的声音是哎，交给我就搞定了，展现了充分的意愿，但是其中的稳定度不见了。如果身为主管，我也会觉得我这事情交给你可靠吗？而第三种不但有一种积极的力量，而且他的声音也是很稳定的，在回答交给我的时候是非常有自信有力量的，这种叫做英雄型的声音。英雄型的声音锁定目标之后，左边让开右边让开，全速前进，勇往直前。所以如果身为主管，比较可能会交给第三个英雄型的声音。